很不卫生，也不很不公德。不要说麦当劳，其实任何一家的餐饮业，我们都会觉得很恶心、啊、对，很夸张，要换新的给人家。如果真的用倒了，那是没有不是故意的啊！我会再买一杯给他，这是职业道德吧？所以我会用一个一个袋子装起来，然后这样子比较不会倒，而且我有吊钩。业者没有保持产品的稳固，而且没有做好防止交叉污染的措施，涉嫌违反食安法第8条第1项规定，已开立限期改善通知书。